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开箱的是 TC Electronic 的 Unitune 加式调音器。好，那再来我们就实际开箱，让大家看一下里面。首先就是外盒，然后再来是调音器本人，然后还有一个说明书。那里面原本还有一个电池，但我们刚已经把它装进去，来让大家看一下调音器的外形。这是夹的地方，它跟一般的不太一样，是它是用金属做的，所以相较于其他的塑胶制的会来的坚固。那现在各部位让大家看一下，首先这边是开机电源键，那再来后面这边是电池，那这个按键是调整频率，那这个是调整显示模式。那再来我们就实际开机让大家看一下，按一下它就会开机。好，那这里是音鸣，那这边是频率显示的地方。好，那再来我右手边这个按键是我们刚刚有讲到的调整频率，那按一下的话它就会显示赫兹，按同一个键的话就是往上增加，那另外一边就是往下递减，然后选定之后静止它就会自动再帮你跳出来。那再来左边这个按键的话是调整模式，那按一下它就有两种，一种是频闪调音模式，那另外一种是十字架模式，那也是选定之后静止不要动它就会自动再帮你跳出来。那我们现在实际来调音看看，现在这个模式是十字架模式，那它就是如果你的音是准的话它就会跑出一个完整的十字架，那如果不准的话就是会像现在这样有点跑来跑去的，那就是不准的。那另外一个模式是频闪调音模式，那这个是频闪调音模式显示的方式。以上就是我们这次 Unitune 的开箱介绍。